三年前有位老人家因为土地问题而被误杀，警方喺千方百计之下，终于拉到幕后首脑。但系收到消息，有惩教署人员包庇佢，可以申请提早假释。我哋需要更确实嘅证据。从来都冇纪律部队嘅同事以囚犯嘅身份去监狱办案。尊严喺呢度唔系禁品，呢度规矩最紧要系听话。我谂你咪贪污啦，陈太杰，陆 Sir， 你叫我变，有人指引我，我自尊严出卖我，快出嚟帮衬！我哋已有晒你行贿监督嘅证据。